哪里啊？现在白银我已经在机场了。现在不是说明天才到吗？白银墨先生你好，欢迎来到金门。白先生，我叫李海诺，是管理民宿的。这里呢是我们金门最热门、最有名的餐厅，请坐。这一餐呢，我们民宿会招待所有新鲜食材都在预算内，保证你满意。看来你们都把预算花在油跟盐上面了，吃太油容易变胖，清淡麻烦。好的，清淡，马上来。它叫沙虫，我不吃虫。来，它叫佛手，是水煮的哦，非常的清淡。长相不清淡。欢迎光临，欢迎光临，哎，欢迎光临阿 Q。你好，我是金门白羽毛粉丝团的团长王玉生，我可以很冷静。我知道你是个艺术家，就我也算是个艺术家，只是我们这个表现的方式不太一样。你不觉得你话有点多吗？我是来吃饭的，谢谢。到民宿了吗？你那边怎么样？很好啊，你那里那么安静，你应该可以睡个好觉。白先生，蚊香已经替你拿出来了。车子的部分让你感到不舒服，我很抱歉。奶奶有准备的粥是比较清淡的，那你再尝尝吧。不用。奶奶，你中人不用道歉是吧？我说了。什么时候？我说了。请不要动民宿的器材。这样你才听到我说对不起。我买一个。你不要以为用钱就可以解决。那你想怎么解决？我说你爸妈没有教你礼貌吗？对你最有家教，你奶奶把你教的最好，我妈什么都没有教我。白先生，你不要生气，都是误会。奶奶，撞到你我很抱歉，你去看医生，医药费我会帮你出。刚刚看了一下这个天象，今天金门大雾，飞机应该飞不了。李长博，你不是要帮我找地方住吗？怎么开始板斗了？你今天大驾我们这里光临，我顺便办一个欢迎会，不是挺好的吗？白银墨先生你好，欢迎来金门。你还记得我吗？月香啊，坐在这边不要跟那没礼貌的人坐在一起。那性子本来就白木仔，你干嘛帮他？你早上弄到苏曼奶奶的事情，大家都知道了。由于我们这个白大明星呢，他今天晚上在我们这里的住宿上有一些问题，所以希望各位提供出你们家里一间房间。没关系，算了，我自己找饭店住。我这里。奶奶，大吴回来了。是啊，他回来了。奶奶做的最好吃。外面有很多这种中式料理，不过只有奶奶弄的符合我的胃口。我比较想听你的故事。你去了这么多地方，有什么样的感觉？我在外面看到很多，见识很多，我现在只想回到金门，因为这里有你。我想跟你商量个事，我有看到你收藏很多卡带，有黄大炜的吗？当然有啊，可以卖给我吗？哦，不行，你出个价吧。那来，不好意思，接个电话，先不好意思，我是他爸爸，这是我身份证。我想说星期六怎么这么早起来？原来是要去台北找你妈。你看看你也没有跟他联络嘛，对，他也不知道你会去，怎么可能会在？如果你让我跟妈联络，我就可以跟她讲。好，那我问你，出个门什么东西都弄丢，这不是白痴是什么？真的很烦哎。不是，再尽量。怎么是少讲两次会死吗？白先生还在啊？刚刚那个都听到了。哎，你帮我这个忙，我帮你完成你的需求，这算不算重点？你好，我叫陈大武。听说你来金门是为了参加实境节目秀啊？你跟李海诺很像。对呀，我们是从小一起长大的。都喜欢在开车的时候说一些废话。你们两个这一路上应该聊得挺开心的吧？
哎，你说你要去找一个朋友，谁啊？他从中学的时候就离开金门，去了英国。他是个艺术家。请问，我来了。你们两个给我的灵感，青涩暧昧的风暴练习生，风暴练习生，恋爱的恋。到。Happy ending。昨晚根本不存在，应该说出去就死定。到底来金门干嘛？偷你到这边以后，我们每个人的生活都乱七八糟哎。诺诺啊，你昨天跟我说那个大明星前阵子闹出很多负面新闻，被攻击得很惨。知名演员白颖墨，他在开车前往金奖的颁奖典礼途中，疑似情绪不稳，车速较快。白先生，奶奶，白先生不在床上哎。因为他怕受伤，所以只能时时刻刻伪装自己，保护自己。难怪他的个性这么像海胆，全身都是刺。这样听起来感觉有点可怜，好让人心疼啊！没事啊。